热点资讯，时事点评。大家好，我是小爱。在经过长久的等待之后，网上终于出现了歼十 D 战斗机的照片。从照片上来看，歼十 D 战斗机和歼十 C 战斗机在外形上有较为明显的不同，其机背高高隆起，而不像歼十 C 战斗机那样柔和过渡。发动机喷口向下偏转，似乎采用了涡扇10C 推力矢量发动机。那么歼十 D 战斗机的机背为什么要高高隆起呢？作为国产3代机，歼十不管怎么升级，有个最大的弊端一直没有解决。从大量照片可见，歼十升空基本配备2个副油箱，可见航程相当尴尬。三角翼带来的缺点是展舷比小，造成翼下可用空间不足，外挂点比较少，特别是承重挂点不多，大型重量级武器不好带。同时，定位制空战斗机为了提升超音速能力，翼尖没有切尖处理，也无法安装滑轨、挂载近距格斗弹等，这样一来只能白白浪费一个外挂点。原来11个挂点的歼十战斗机，再带上2到3个副油箱后，重载挂点相当于直接浪费，还能带的中近距导弹就很少，而且多用途作战能力下降。直到多年后，歼十 C 才用上复合挂架，这才有了最强外挂2中2进加3个副油箱，火力持续力有所增加，但重型挂架还是不够用，很难支撑起对地火力支援任务，成了一款纯空优机。相比之下，同级 F-16 战斗机外挂能力却很强，在升级增加了保型油箱后，不仅载弹量大增，而且航程和作战半径也有所突破。F-16 凭借大推力发动机，可以毫不费劲儿充当炸弹卡车。复合挂架、进气道下方挂架以及翼尖挂架，几乎将整个机身下方全都塞得满满当当。早期歼十动力不足，加上气动布局的限制，很难在常规布局下获得重大突破。但是随着国产 WS10 发动机的配套，再加上这次突然现身的歼十 D 型，感觉同样走上了 F-16 这种升级之路。对于新型歼十战斗机机背上新出现的设备，一种看法是另一种保型油箱，但是将照片放大后，我们可以发现其结构是和整个垂直尾翼结合在一起的，不具备快速拆卸的可能性，这也就排除了其是保型油箱的可能性。第二种看法是背脊航空电子设备舱，虽然名字中以电子设备舱为主，但是以色列空军 F-16I 战斗机上的背脊航空电子设备舱本身也留出了一定的空间用来储油。这种简化版改造升级可以大幅度提高歼十载油量以及航程等。有人猜测它可能是外贸定制版本，比如巴基斯坦拥有 F-16CD 战斗机，同样采用保型油箱设计。对于这种国土面积不大的国家而言，双发重型战斗机并不实用，反而采用保型油箱的中型战斗机很好用。随着歼十的购入，未来将成为8空军主力机型，歼十 D 这样的设计就很好解决了性价比，可以让8空军以最低价格获得最强战斗力。回到国内，虽然歼十作为空优前线战斗机研制，在拥有完整装备体系的空军中没有迫切需要，比如歼11、歼16双发重型战斗机已经涵盖了中远程作战需要，而且载弹量很大，完全满足实战要求，因此增大航程及多用途作战对于歼十来说并不急，更多是追求极致条件下空优作战能力。因此，对于歼十 D 的研制，可以视为外销加改进早期型号为主。如果歼十 D 这种配置能够顺利完成，那么按照估计，歼十 D 空优载弹量可以达到6+2的配置，比如6枚 PL-15远程空导弹加2枚 PL-10E 近距格斗弹，差不多就是解放出2个重载挂点，只带1个副油箱，相当轻松。不仅可以空优造型上阵，也能以反舰、反辐射、对地火力支援模式上场。
基本上可以将歼十性能发挥至极致。原来相对较弱的多用途作战能力得到解放，完全可以达到阵风及 F-16最新型这样的水平。歼十 D 的亮点还在于将会装备国产最新的推力矢量发动机，能做出高难度的机动性动作，提升了整机的作战能力，可以牢牢压制4代战机，对付5代机可以起到牵制的效果。歼十 C 加歼十 D 的组合足够应对战区内大部分空地作战需要。歼20、歼16这种双发重型战斗机可以放心投入到与敌人主力机队的战斗中。一直关注中国战斗机发展情况的印度也注意到了这种情况。在中印第16轮军长级会谈召开前夕，印度方面主动向中国提出将讨论中国的歼十战斗机在中印边境附近空域飞行的问题。实际上，虽然西部战区空军因为作战空域较大，双发重型战斗机的装备数量不少，但随着这几年歼十 C 装备数量的上升，西部战区空军也得到了不少的歼十。中型战斗机更适合执行一些中低烈度的作战行动，或者日常的边境空巡行动。所以，目前中印两国除了在重型4代机方面不断竞争之外，也在中型4代机方面展开了较量。就在歼十 D 现身后，根据印度斯坦时报援引印度空军秘书长的表态，印度空军目前打算将自己的阵风机队由现有的2个作战中队扩充到4个作战中队的水平，以满足印度空军的空中作战需要。此前，印度空军从法国进口了36架阵风战斗机，以18架1个作战中队的规格编列为2个作战中队。如果要将阵风机队的规模提升到4个作战中队，就意味着印度空军还需要再从法国达索公司采购36架。这种可能性实际上不小，因为印度海军目前也正在考虑舰载版的阵风 M 舰载机。如果印度空军、印度海军同时看上了达索公司的产品，将会一次性采购36架阵风和57架阵风 M，93架的总采购订单能够将采购单价显著压低。印度空军参谋长同时表示，印度空军还将同时采购83架光辉 Mk1A 型战斗机和114架先进中型战斗机，后者印度空军已经口嗨了很多年。印媒认为，歼十 C 拥有目前世界上单发战斗机中最强的有源相控阵雷达，其装备有1200个 TR 模块，相比之下，法国阵风仅有838个。在探测距离和抗干扰能力方面，均不如歼十 C 和此次出现的歼十 D。印度自研的光辉 Mk1 战斗机也不是对手，只有光辉 Mk2 能与之抗衡。虽然印度方面对自己的光辉 Mk2 型战斗机信心很大，但光辉 Mk2 型战斗机的整体规格和歼十战斗机并不在一条水平线上。如果真要找参照物的话，那么中国的枭龙战斗机才是和印度光辉同等级的产品，并且根据印度方面披露的数据，光辉 Mk2 型战斗机的整体技术实力也就和现在的枭龙 Block 3战斗机差不多。印度空军中型4代机的整体进度实际上由中国空军决定，中国空军相较于印度空军的优势越发明显，印度政府拨付的军费和特别预算到位的速度就越快，印度空军的计划才越有落地的可能。无论是再次采购36架阵风，还是购买83架国产的光辉，前提都是中国的歼十机群整体战斗力出现了快速提升的征兆，这才是造远胜于买的核心优势，主动权在中国的手上。中国随时可以根据解放军的实际作战需要，对现有机型进行调整和升级，而印度空军只能够跟在后面，随着解放军的装备更新步伐来调整自己的装备更新速度。现在还只是歼十 D 战斗机，后续如果中国推出了歼十 E、歼十 F， 印度空军还能够购买到合适的机型吗？
中印中型4代机之争似乎还在继续进行之中，但似乎也早就决出了胜负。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你有一些独到的见解，欢迎在下方给我们留言。祝大家工作生活愉快，我们下次再会。